你听说过头部移植吗？就是将一个人的头换到另一个人的头上。Would that still be you? 怀特就曾经做过这样的实验。多年以来，医生们都想让瘫痪的病人重新再站起来，而怀特就是这么一个医生。不过他的研究方向却是头部移植，放弃原本瘫痪的身子，换到另一个身体之上。这种想法当年在器官移植上也是十分前沿的，而且怀特进行的猴头移植手术也是遭到了许多人的反对，在今天仍被称为黑暗实验。但是不可否认的是，在这项研究中确实推动了移植技术的经验和知识发展。接下来我们先回顾一下头部移植的发展历史。在1908年，美国就有2位科学家曾经进行过狗头移植实验，但是由于当时的技术还不完善，切下的狗头没有得到妥善的保存，导致迅速恶化，在20分钟之后才接到了另一只狗的身体上。这次的实验自然也就以失败告终。然后到了1950年，苏联的医生也开展了这项狗头移植术，但他却成功的完成了2对狗的狗头移植，而且手术之后，这些狗还存活了2年的时间。这在当时都是突破性的进展。而在1954年，这位医生又进行了一次狗头实验。这次的实验，狗头能更加清晰地认知周围的环境以及进行喝水等简单的动作。而在1965年，怀特也开始了头部移植手术的理论分析。在1970年，他就开始进行了第一例猴头移植手术。但是移植过后，猴子的心脏和肺部需要机器的刺激才能够保持正常的运作。吸取了这次经验之后，很快他又开始了第2次的实验。这次他一共找来了8只小恒河猴。在经过了移植之后，猴子的眼睛也可以缓缓地睁开，并观察周围的环境，甚至有食物放到嘴边还会下意识地吃掉，就连面部肌肉也十分活跃，以至于你看到视频中的影像，你也只会认为它是一只健康的猴子。但是这些猴子却全都在数个小时之后死亡。但怀特依旧不死心，他解剖了猴子的脑袋，发现脑袋并没有出现损伤或者死亡，从而也证实了头部移植这个想法是可以实施的。在2010年，怀特也将此前的经验全部总结了出来，进一步促进了移植科学。